欢迎回到科技3分钟，我是魏云凯。随着后疫情时代各国开放旅客入境，不管是出国求学、探亲、商务的人数也创新高。像是1到6月有23万人次飞往美国，今天也看到华航在北美的航线营收年增1899%。这种长途旅程的航线是怎么样进行联网，又透过什么样子的技术进行沟通的呢？慢慢说给你听。现在上飞机能够使用的装置，除了手机以外，还可以用平板听音乐，所以有越来越多的航空公司提供了机上的 WiFi 服务，像是华航、长荣、阿联酋、联合航空等等的国际线航空哦。它支援 WiFi 的服务飞机大多是大型的客机，包括波音777、787或是737 MAX。空巴 A350 或是 A380 等等，因为这些飞机通常要飞行的距离比较长，乘客需要待在飞机上度过比较长的时间哦，所以机上的 WiFi 服务可以让他们打发时间啊，让飞行途中上网跟娱乐。有别于以往只能连内网的形式，让乘客观看飞机内的影片或是飞行资讯啊，还有机上的这个免税服务等等啊，但是现在的 WiFi 呢，在飞机里面其实装了一个地对空，用来连接地面基地台的一个方式，或是用空对空低轨道的卫星作为联网的一个通讯网络。地面基站的方式叫做 ATG， 就是 Air to Ground。它好处是，如果和地面的4G 基地台联网的话，它的机上 WiFi 速度是最多可以达到 9.8 Mbps， 但是覆盖的范围只有在陆地的航线。如果是在海上飞航的情况下，则是要用低轨道卫星的方式进行联网，它必须要先透过数据发送到卫星，然后再从卫星把风包传回地球。当然，透过这种方案呢，是可以连接覆盖的范围更广，可以作为飞机提供高速稳定的网路进行连接。当然，速度的话会依照每一家的航空公司所签订的网速有所不同。像是长荣航空在官网上面有提到，可以服务的整架飞机网速大约是12 Mbps 到250 Mbps。会受到相同的卫星讯号范围内这个飞机数量影响，所以每一位乘客所分配到的频宽会不太一样。那机上 WiFi 服务的收费是按照使用的时间或是流量进行收费的。当然，有一些航空公司它会主动提供给商务舱或是头等舱能够使用免费的机上 WiFi， 但是流量也有可能会被限制。值得注意的就是，飞机起飞和降落期间，空服员会提醒所有装置都必须要关机或是切换到飞行模式。那接着呢，要到指定的高度才能使用，通常是2万英尺以上啊。还有飞行的过程当中呢，如果是经过卫星没有涵盖的地方，像是北极地区，还有呢是像中国政府啊、香港、澳门本土的上空，它是不能使用的，就会暂停这个无线上网的服务哦。那部分的网站呢，还有应用可能就会被加以限制，好像是成人频道啊，或是 YouTube， 还有就是不能用 VoIP 的网络电话，还有视讯电话的这种服务，主要是为了让客舱的秩序，还有避免有人占用了大量的频宽哦。那说完了飞机上使用 WiFi 的一些规则，你一定会很好奇，到了21世纪的今天，为什么飞机上的仪器尽管很先进，但是还是必须要开启飞行模式？主要有几个原因哦。像是早期是避免电子装置的电磁干扰，因为飞机上的通讯和导航系统都是透过无线电的技术，如果电子装置的电磁波还有飞机的通讯啊这种发生干扰的情况下，可能会导致飞机的通讯中断、导航失误等等，从而会危及了飞行的安全。第二个是为了避免乘客的注意力分散，还有为了确保机舱内的安静还有秩序。起飞和降落是飞行最危险的一个阶段哦，在飞机上的每一位成员都需要集中注意力，配合机组人员的操作。那如果
乘客在起飞和降落的时候使用电子装置，可能会产生分散注意力，增加了飞行安全的风险哦。不过，随着 5G 技术的发展，各国政府和航空公司开始对 5G 严拟了在飞机上使用，并且逐步放宽条件的一个措施哦。这个新闻是在2023年，欧盟委员会批准了机上 5G 的使用，这意味着不久的未来，在欧盟的境内，航空公司可能会提供机上 5G 的服务哦。另外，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 FAA 还在研究 5G 在飞机上的安全性，这主要是因为 5G 使用更高的频率，还有可能会对飞机上的通讯还有导航系统造成部分的干扰，所以 FAA 正在讨论说2024年之前必须做出决定，是否允许美国航空公司提供机上 5G 的服务。在中国的部分，民航局也研究 5G 在飞机上的安全性，预计2025年也会做出裁示。与此同时呢，中国移动已经提供了 5G ATG 的解决方案，可以为每一架飞机提供420 Mbps 的下载速率，上传的部分是66 Mbps， 它不需要太多的基地台就可以产生出全中国的一个航线覆盖联网，大约是1000个基地台就可以做到。那未来如果 5G 随着 WiFi 的技术一起开放在飞机上使用，是不是同时也会象征着飞航模式时代即将结束？以后飞航模式还能拿来怎么用？欢迎底下留言一起分享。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希望你会喜欢。现在在 YouTube 也能收听科技3分钟咯，欢迎按赞、订阅并分享。我是温凯，我们下次再见，拜拜。